2018年议员选举，扁妈陈李胜最后一次公开露面，当时已经坐轮椅，却还是帮干女儿郭秀珠站台披彩带，力拼议员连任。当时扁妈致辞还听得出挺有精神，但这2年健康状况每况愈下。1月15号下午5点16分，因肺炎并发多重器官衰竭病逝，享寿94岁。儿子阿扁脸书 po 文证实，睡梦中安详辞世。他说他要睡了，再也醒不来。孙子陈志忠 po 出多张合照，也依照扁妈个性说，不办公祭，只有家祭。前总统陈水扁母亲陈李胜15号傍晚辞世，停灵在台南柳营鹿园殡仪馆。那就已经。无啥知影啊，打电话伊嘛唔知啊。陈水扁3不5时就会发文分享忧心扁妈的状况，更在月初自己新开的广播节目上表示，扁妈已经是在算日子了。伊4月跋倒入院，到这摆都无离开病院啊，所以确实咧算日的啦。其实，2018年选战最后一次露面后，扁妈在关田老家静养。隔年3月，总统蔡英文也曾低调探视过她。在去年4月跌倒入院，5月时陈水扁曾表示，这可能是最后一次母亲节。就在今年1月，他还在媒体用群组发表：“亲爱扁妈已经失智一段时间，最近也不是自己的儿子了。”没想到4天后，扁妈与世长辞。目前家属都已经赶到台南，依照扁妈遗愿简单家祭，陪伴她最后一程。3月王少宇、黄志忠、翁玉文，台南报道。走起路来相当缓慢，还得有人一旁随时搀扶。尽管行动不便，但扁妈当年仍多次搭高铁北上，就是为了要探视在狱中的儿子。每一次的探视都让扁妈心里的不舍情绪更加强烈，而为了儿子，扁妈更是四处奔走。可怜啊！甚至还头绑布条站上街头，只希望儿子能赶快回家。毕竟当年陈前总统出身3级贫户，父亲是佃农，也是母亲一手拉拔长大，当上律师。但后来却眼睁睁看着儿子入狱，做母亲的怎么能接受？当然也特别把握每一个见面机会。咱总统跟阿嬷有一个单独的空间，好不好？当年陈前总统回台南奔丧，母子俩久别重逢，紧紧相拥，就是好几分钟，两人泪水完全止不住。直到陈前总统保外就医那一刻，最开心的也是扁妈。你敢知变是吧？真欢喜啦！一直到法务部要放人，尽管脚不方便，扁妈仍杵着拐杖拿水饺分送给邻居。甚至换上喜气的红上衣、红裤子，带上儿子爱吃的食物，直奔高雄和陈前总统团圆。陈前总统的政治之路，除了妻子之外，最重要的支柱就是母亲。尽管现在扁妈辞世，但这份难能可贵的母子情，依旧会永留世人心中。3立新闻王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